手把手祷告手，感谢上帝哦！今天是电梯更新的第2天，虽然要从8楼走下来，但是感谢神，有这样的一个运动机会，虽然比较伤膝盖，但是使我想起帖撒罗尼迦前书的5章16到18节说，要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里向我们所定的旨意。所以呢，我们不管在任何环境，我们都一起来祷告感谢。那也感谢神为我们祷告，能够在到完工的日期我们的这个膝盖都是健壮的感谢主让我们经历了他丰富奇妙的恩典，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透过祷告使我们能够得着赐福这样的恩典。手牵手，祈祷的手。